女孩亲吻老师，立马被对方一把推开。老师温柔地和女孩说，应该把吻留给自己的家人。然而女孩被拒绝后闷闷不乐，随即找到了园长，说老师在自己面前暴露身体。园长最初对此不太相信，但女孩描述的绘声绘色，这显然不是一个六岁小孩能编出来的。园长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将老师卢卡斯叫到办公室，以试探的语气告诉他这个事情，并将他停职几天。一头雾水的卢卡斯想要追问，但园长只要求他回家等待进一步消息。随后园长请来了心理专家，专家询问女孩后，他否认了一切。可园长和专家坚信女孩是受到严重刺激，在选择性的逃避现实。接着专家以引导的方式让女孩再次指认卢卡斯的罪行。得到确认后，专家让园长联系警方，并将这件事告知女孩的母亲。在家长会上，园长揭露了卢卡斯的恶行，让家长们关注自己孩子是否存在异常行为，询问一下他们是否受到过伤害。家长们震惊不已，没有想到平时与孩子们玩成一片的卢卡斯看上去正直善良，背地竟是一个衣冠禽兽。当天卢卡斯接到了儿子的电话，他向父亲透露了得知的一切。卢卡斯听后冲进园长办公室，想与园长当面对质，然而园长一直躲避。在卢卡斯的步步紧逼下，园长不小心说出了女孩的名字，一位家长将卢卡斯赶出了学校。这时卢卡斯才意识到，不仅是家长们，就连自己平时最亲近的学生们也用异样的眼光看着自己。卢卡斯无法理解为什么最好兄弟的女儿要对自己造谣，他敲开兄弟家的大门，试图向他解释自己并没有对他的女儿做过任何事情。可兄弟坚信自己的女儿从不撒谎，也没有撒谎的理由。兄弟陷入了犹豫之中，不知道该相信谁。这时兄弟妻子的出现打断了两人的对话，卢卡斯起身要离开，但兄弟突然拉住他。兄弟回头发现女儿正在身后，连忙将卢卡斯赶了出去。然而克拉拉被眼前的一幕吓到了，于是悄悄地说出了真相。然而即使听到女儿亲口说出的事实，母亲仍然不愿相信，甚至引导女儿相信这件事曾真实发生过，只是当时受到了刺激让她忘记了这件事。克拉拉照常来找卢卡斯遛狗，卢卡斯见周围没人，蹲下来温柔地询问。卢卡斯察觉到事情不对劲，想继续询问，但女孩开始后退。然而卢卡斯并不知道，女孩之所以能如此详细地描述谣言，是因为女孩的哥哥给那种视频，两人的对话被女友看在眼里，甚至女友也开始对他产生怀疑。男人面对女友的质疑濒临崩溃，连最亲近的人都不相信自己。他怎么也没想到，仅仅因为女孩随口一出的一句谣言，就让生活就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。无论大人小孩都用异样的眼光看他，没有人给过他解释的机会，就把子虚乌有的罪名强行扣在他头上。一向温柔的卢卡斯在这一刻爆发，在他人生的低谷时刻，懂事的儿子前来安慰他。只有儿子坚信父亲是无辜的，然而他对重伤父亲的谣言也无能为力。儿子前往超市购物，当他结账时，经理突然询问他父亲有来，并表示该店不再欢迎他们。男孩只能愤然离开，却在回家的路上碰到父亲被警察带走。显然所有人都把罪名扣在了父亲头上，在绝望中他只能来到女孩家，希望他们能帮助父亲，毕竟女孩父亲是卢卡斯最好的兄弟。可这件事发生在自己女儿身上，兄弟陷入了沉默。男孩转头质问女孩。男孩被推出门外，他愤怒地给了男人一拳，却彻底激怒了对方。当男孩回到家时，他才发现自己没有钥匙，无家可归的他只能依靠干爹。作为父亲的世交，干爹一家正在设法帮助他的父亲。他们打听到警方即将进行听证会，而且由于女孩的谣言，越来越多的孩子自称受到侵犯，而且都口径一致地描绘出作案场景，就在卢卡斯家的地下室，甚至连沙发和墙纸的颜色都说了出来。可是他们家根本没有地下室，警方也已经进行过搜查，这意味着所有孩子都在撒谎。次日一早，父亲被无罪释放，父子俩紧紧相拥，他们终于洗清了冤屈，本以为可以重新开始正常的生活，然而真正的噩梦才刚刚开始。突如其来的石块打破了平静，男人拿起球棒追赶出去，却没看到任何人影，只发现了一个黑色塑料袋，打开一看，是家里的狗的尸体。儿子伤心地望着爱犬，从愤怒转为歇斯底里。卢卡斯害怕会继续遭到报复，将儿子送回前妻身边，冒着大雨埋葬了爱犬的尸体。这一天卢卡斯前往超市买肉，店员明明手里正切着肉，却告诉他已经没有肉了。卢卡斯不明所以，还被店员一拳将他打倒在地。这时经理也赶过来让他滚开，卢卡斯想要找他理论，却被几名店员一顿输出。然后像垃圾一样被扔出去，警察证明了他的清白，
然而没有人愿意相信。卢卡斯带着一身伤再次回到超市。是不是给他们这个？终于，卢卡斯买到了他想要的东西，却因此受了一身伤。这一幕恰好被兄弟看到，看着卢卡斯因为女儿的谎言而备受折磨，他们一家却不敢上前安慰一句。这一天是平安夜，卢卡斯来到教堂祈祷，刚踏入大门，所有人都盯着他，异样的目光仿佛在审视一个罪犯。听着祷告，卢卡斯回头看向兄弟，仅仅是单纯的注视，就让兄弟如坐针毡。直到孩子们开始唱歌，卢卡斯收回了视线，听着他们纯洁的歌声，他感受到的却是屈辱，是悲愤，是对人性的憎恶。他再次忍不住回头，发现兄弟和妻子正在交头接耳，虽然听不到他们说什么，但那些话仿佛刺入了他的心脏，他再也无法忍受，站起身走过去。经过这件事后，兄弟也陷入了自责。看着卢卡斯的反应，他确信卢卡斯是被冤枉的。第一次见到父亲哭泣，女孩也终于说出了真相。兄弟一夜未眠，清晨带上一瓶酒和一份早餐，愧疚地来到卢卡斯家，两人相视无言。最终卢卡斯举起酒杯原谅了兄弟。一年后，卢卡斯给儿子过成人礼，镇上的人前来祝贺，仿佛一切从未发生过。这时女孩出现在门口，和以前一样，她害怕地板上密密麻麻的线条。卢卡斯温柔地将他抱起，一切仿佛回到了发生之前的状态。用完饭后，卢卡斯带着儿子去打猎，两人分开行动。他看到不远处的一只鹿，想将机会留给儿子，自己静静地欣赏着周围的风景。对面的人再次拉动枪栓，显然是冲着他来的。幸好他没有再次开枪，在逆光下，卢卡斯无法看清开枪者的面容，因为他站在道德的制高点，站在阳光下，即使他的手沾满了鲜血，他仍然自诩正义。